唱。该要评比。前两天个平台天地栏目里向呢，我这个私信录以来，向大家介绍了不少平台界的有情有义的事，有情有义的人。对的，这是人搭事，充分体现了你中国民族的传统美德。是呀，表现了我们平台人的这种高风亮节。这个使我想起一句老话。啥个来话？侬记得有一句老话叫"文人相亲"。那么这个亲呢，是亲是侬的亲，我想应该改成文人相亲，是亲密的亲，亲爱的亲。对。那么今朝你要叫来的啥呢？今朝还是先请大家听一封来信。生不如死，才是我现在的状况。多少闲话一讲，多少事体一做，多少心意一表达，但是一件也办不成。想不到我成了一个残疾人，而不能讲闲话的残疾，比其他更加痛苦，更加残酷。多么希望你能够来电，而我只能听，不能回答。朱莉啊，上面这封信听起来交关凄凉，但是也表达了一个平台人对平台事业的一种责任的感情。对，这封信呢是一个平台人叫后台创始人侯立军老师写给那个爱徒顾佳音的信。那是你平台天天上课之外，曾经啦多次电视上向展示过那个风采。今朝请你来呢，主要想谈谈你当那个先生侯立军老师之间的私生信。刚刚一封信呢，是侯老师拉生病的辰光写给那个，也能够请你谈谈当时的情况。我呢，18岁跟先生的，但先生生毛病呢，22年的私生情。所以当3个打电话帮我说先生要开单，我马上赶到上海，因为我想先生现在在事业人，事业关的辰光，虽然讲起来儿子媳妇在他身边，但是我作为学生子，有种事体啦，我应该做，我愿意做，我也必须做。对，所以我赶到病房里向，先生看见我是老子的手术方子，你讲门诊要开单。他如开下来问题严重，身刀侪要拿脱，他随时讲留下来看都不能开。我讲来门诊进手术室，今朝饭店休息。我呢，门诊到阿哥阿三，会到了手术室外头等来。先生讲好个，搿么门诊等来。搿么第二天开海的情况哪哈呢？等到手术室里向出来时，浑身插满了管子，因为开海的过后啦。所以等那里向困脱一些个，观察脱一些，所以到外头来是麻醉差不多骨折，人家要醒出来这个，大家叫我难过了还，一个人来还讲药。那么我上坡里头这个讲法，身浪向个骨子给弄脱，得脱子。哎，我心里想蛮急，再看见那个水伸出来，作为一个小的动作。你跟你讲闲话。那么我要求那个笔搭子手不里，你写2个字，人死。当时我看见之后一阵心酸、心痛，我要求伢拉了个手，等那里耳朵边边轻轻就讲，我说先生，我说我晓得你难过得不得了了，因为麻醉骨折呀，你所有的知觉侪来恢复着，你非讲啊，我身浪向的骨子弄脱子太一个，你要坚强点，听哥哥的一管谁不要紧着，搿2句我才听进去了，留下来不讲着。虽然讲起来名字摆来着，搿生活质量是对着呀。这样一个有名的后台创始人，现在看都不能够开，这块先生再受不了，我再受不了，搿个痛苦是可想而知。对个，搿么那先生身到脑脱子，你都哪几率呢？你平常辰光开一块小时班，就先头小时个做事情的，但是我呢，先生身体好之前呢。与师生之间蛮默契的，有个辰光先生讲上半句闲话，下半句反讲着我就晓得着。有个辰光呢，先生讲上半句闲话，下半句啥个呢我就明白着。可有辰光先生在班浪向写一个边帮，我就晓得着啥个意思。你看见我起来，总归会得写3个字，真开心。听子佳音带着先生当中的情谊。接下来呢，你就来听一段当年你读合作演唱的
弘扬分兵。
上肯定特别冲来，学生子当中顶顶欢喜的大概侪是男子。不是讲，你先生从来不是我喊的。哦，人家唱后台，你总归是人家唱得嗨。但是我呢，你从来不跟我喊的。那为个家？你对我要求高呀。你讲我对那个要求跟人家不一样的。我记得以前在我到上海演出，先生一定会得来听书。等我书台拉下来，唱腔不到位的地方呢，你总归一遍又一遍，不厌其烦的干我。包括发音啊、化妆、服装，对那个啥物事想你侪会得讲的。我记得了93年的辰光，我插档500上岁，500搭档，我对不起呀，先生就对不得来呀。你讲来这个堂来不来自个，一荒废脱个，浪费辰光。所以一有机会呢，就当我寻上岁，等到我拼当各位，你碰着这个上岁，做些黄当再好，树当再好。你个学生子们，在牛皮去，有种地方嘛，请你多多原谅。那么到我说呢，你对上岁，艺术浪向也谦虚，生活浪向也谦让，也尊重上岁，多听上岁意见，对侬自家的长处比别人的短处，拼开一点上当不容易搞。那么先生呢，一有海的后台的资料呢，你总归会得想办法帮我，害我生意好。听见我一点点成绩了，哎呦，我开心得不得了。倘若我上月没电话去，你就要牵起噻，要担心，哪会没电话来，得出啥事体？那么我呢，上月都去看看这个先生了，还要想个，哎呦，最近先生不知哪哈来的，你师生之间啦，有种牵挂，真是你是出家的，佳音。我相信你现在肯定有几句闲话对那个先生讲。是的，我非常想先生。有个辰光眼睛一闭，先生的英勇相呢，就在我的眼睛门前，我非常的想你。
一下，各位是后来是第二个儿子陈再德，各位呢是后来是第二个媳妇梁冬玲。两位，你都好。今朝呢想请你都来交代你都屋里向的情况。我阿婆呢，一共生了6个子女，6个孙女一共。对呀。那么少几称顾家英为来亲呢？因为家英呢是妈的学生子，再讲伊呢对妈的关心关怀，实在胜过了我们子女，所以呢，再讲伊个年龄呢最小，所以呢自然而然呢。排行第7，就叫她小7妹妹了。三姑家英已成为你多家庭的一个成员了。对个。家英啦，平常对妈呢，就是真的是像亲娘一样的。无论是何里方面，伊侪想了比阿拉周到。平常里呢，逢年过节呢，搿是也不要去讲了，总归像囡恩回娘家搿能介个，是吧？拎着一头包个。那么，反正一有机会呢，伊。哪怕经过有空，伊总归是要来看妈的，真的是老贴心的啦。特别表现辣海那，就是讲妈生毛病以后啦，妈生毛病以后，老实讲也蛮痛苦的，对吧？就是家人呢，搿种无微不至的关心啦，真的拨了妈老大的搿个安慰的啦。侬譬如讲妈这个开刀以后留下来一个，等于也是个。一个搿个喉咙搿搭有个洞啦，因为医院里向是靠搿搭呼吸。有一个洞啦，总是有点影响美观的啦。搿个家人都也会得去织了各式各样的搿种小的像浴巾，就拿搿块物事抓牢，而且是配伊个衣裳颜色。另外呢，真的讲是妈是讲起来了，伊讲受了搿次打击也蛮大的，是好像真的是老痛苦啦。但是能够。等于医生拿伊等于救过来了，能够是第2次生命。家人呢从里向搞伊衣裳买到外头，伊讲阿拉重新活一次。是这样的，真的蛮真的重新活一次，从里到外全部是新的。侬讲啥人能够做得到？真的没人做得到，真的不容易，对吧？真的是用心，真的是。哪能讲法？真的是不错，是阿拉是老感动的了，搿肯定啊，是啦。好，那么接下来你再来读一段后来是小不离个爱徒顾家英的信。7月13来，夏季上千万番再做，冬天的大雨也更不算热了。搿几块与拉头巾里向做动的，的确是用得上，不过少2块最好了。啥人晓得我为侬活几年？千万别再为我麻烦，自家工作忙，多包容，千万要记得来一句。刚刚这封信确实让你感到了家英和后来氏之间浓浓的师生情。是的，家英对妈确实是真的没闲话讲了。就来妈过了以后，家英呢，你就像过去一样的照顾我哩，关心我哩。我妈呢，还有一个100岁的老娘，阿拉叫老太太了，阿拉叫老太太了，无锡人是叫太太，外婆就是外婆，那么伊呢，搿个外婆呢，邪气欢喜平淡，欢喜听书就是天天呢，就是搿个电视机旁边呢，就是中浪向一档节目，就是随便哪能勿肯放个啦，宁愿勿吃饭，伊也要听个啦。那么妈走了以后呢，搿家人呢还是对外婆还是老关心，晓得伊欢喜听书呢，经常来陪伊去听书。哪里去？搿外婆呢是开心的嘞，晓得今朝家人要来领伊去听书了呢，老早就门卫室里去坐好了，还要讲，阿拉李军学生子家人来接我听书去了，逢人就讲。实际上呢，不可以，伊年纪大了，出家也想出要危险。那么反过来呢，阿拉倒还劝家人了啦，家人侬不要太费心了，因为老太太年纪大了啦。我讲侬的实在是领一趟出去，侬真的要花交关的精力，真的太吃力了。倒过来劝家人讲没关系的，伊讲只要老太太开心，伊讲。实际上是伊家人已经替阿妈呢，还辣海照顾老外婆，这是这个倒是后来是已经过世的。过世了，假不过世呢，是他们这个是正常的。过世以后搿能子，更加体现出家人像是老贴。
对，还有嘞，那么伊讲妈呢，还有一桩心事啥呢？就是个阿哥，阿拉个阿哥呢从小呢有点残疾的，是小儿麻痹症。那么现在呢，脑梗也没成过屋里也没成过家，就一个人啦，所以妈老放不落伊。但是家人呢就特别想去见伊啦，每趟来呢总归要去看伊，总归要看。陪伊吃饭，不要讲是屋里吃饭也好，领伊到饭店里吃饭也好，真的就是像亲姐妹一样的，坐了伊边浪。真的不容易。家人对你都骂了哈，你的自家亲生子女也不一定做得到。一枝红衣，老年相。下叮当，与那翠英烟雨梅花红娘。去扎下工，他口才多文章。
78岁高龄的辰光，后帝君走回了伊人生的道路。值得我们欣慰的是，海拉斯基于崇正的顾家英，并分辜负拉斯的希望，
那那几人以他你这个同时，有了自家新的创作，大致发售。再下来呢，谁来听一段你创作大致演唱的《好多的路程》。水下
朱莉啊，哎，听完了何丽君老师跟他顾佳音之间的这种师生情的故事啊，我深深被那师生的间浓郁的情谊所感动了。对个。还被后头的这种优美的旋律所打动。哎，你对于老师的艺术，对于老师的为人更加了解着，一个崇拜之情油然而生。是啊，佳音，欢迎侬做客我们平台天地节目啊。对个，但是你对你还有个希望，希望你将来能够更好的继承传派艺术，永不放弃。谢谢，我会干。范老师啊，搿一组的反射平台私定制啊，已经说了3位子。对个，今朝再加上哪一位呢？今朝，你是说再有个人杨小婷。杨小婷的先生是于婷，不错。是于婷的先生是王川贤。对个，王川贤的儿子就是张云鼎。张云鼎，那么你都是一时门下了。不错啊，就姓他个。哦哟，搿是一个是废柴女心定，你都说个是马男女心定，没这样说法的。啥个道理呢？哎，因为沈玉婷啊，是我的王川贤4部诗当中2部。哦。把如说他双之句，是不是杨小婷先生也是手上写这个2部诗？哦。哎，那么这个2部诗呢，非常有难度，蛮难识的。哦，蛮难。侪有偶当。啥个偶当呢？那比方讲白如手，白如手个上半部诗呢蛮精彩，蛮浪漫。是呀。但是到是诗无精彩之后了，甚至比较沉闷的眼背，蛮难识。那么这个玉心亭呢，它正好反一反。哎，玉心亭呢上半头蛮沉闷不浪漫，到后半头开始精彩浪漫的。所以你平台讲有句行话啊，啥个叫心亭一把白如头。对个，对个，对个。那么双之句是为什么是？哦，哎，用双之句呢，你内行一句说法叫五读诗。五读诗啊？对个。啥个叫五读诗讲？那个五读诗啊，是五读戏当中画出来的嘞。哦。当时光有昆剧5出戏，这个5出戏呢，演员要以5种读诵。哦。哎，一种呢，说，壁虎，有，后宫，拉头，哎呀，知己，来演化人物的。那么平台呢，有取其意，加其名。侬相对人物角色比较强的诗，书写的一场难度比较高的，你就叫五读诗。哦，是这样的。那么为再适合这个2部诗呢，杨小婷、先生、沈玉婷为一批文友帮助我的呢，进一步加工提高，再有是这个2部诗提高之复习。哦，像双之句啊，对原来呢就理路比较清爽啦，脉络比较明晰的，位置得起。搿白如手呢？白如手改得高年还在。哦。哎，首先唱词平仄调匀了，分情并满了，而且会整理出来复习，明度脍炙人口。对个，对个。像豆角、是呀，不，还挺高，扩大，侪是经典呀。对个，对个，对个，对。那么杨小婷先生的诗功哪呢？哦，诗功好，是的，还有个啥？有诗功叫怂恿诗雅，刚柔相济。哦，灵个呀。哎，那么唱功呢？唱功为也好了。哦，为也好。独是一支。你根据模调、节奏明快、流畅为基础。哦。那么高音部分呢，加进了我们语调唱腔，五奏，还听个呀。亮丽。所以人称叫小洋调。那么洋调嘛，洋调子哇，啥体叫小洋调呢？啊，不懂。我也大洋调了，就是呀。你这个阳不是杨小婷模一样之阳，哦，不是个阴阳之阳，阳光的阳。哎，因为你一般拿唱腔，真嗓子大卧龙个位称为阳，对个，对个，小嗓子高卧龙称为阴。哎，因为你在模调的基础上向高档之语调，大嗓子的成分改善，这样称之为小阳调。哦，这样了叫小阳调。但当时光还有听众称小阳调为娃娃调。啥叫娃娃调讲？因为你那上河我地区是后头啊，有娃娃2个字的。啊，是真的？哎，对了是啊，那个唱2句给你听听呢。我来好口啊。哎，那当中有一位诗啊，叫喷鱼。
喷我们就休息上次发海档，发海档里讲这休息啊，你屋里娘子是阳光把手背了海个，休息不相信，不相信发海说那我不能胡闹，你就去喷，喷到那娘子身上，你不得很女人的，那么休息呢去喷着，喷的辰光嘛，把娘娘醒出来，醒出来有一当片子唱歌，你唱呀？头上向3句啊，我来试试看啊，把娘娘这样唱。我妈对呀过人啊，好比对上天，你为什么把风水拿来喷啊？鸡还听，我在装的呀打瞌睡。哇哇！还听，这个玉米的个呀。当时光听众到市场里向，最欢喜听娃娃两个字。是玉米的。这3个年现在听这样的，听字的，听个第6个字。啥个噔噔啥？我们你的一样的道理啊，对。而且这个乐队了，乐队音乐啊，乐理学。你举个例子呢？不有个乐理学。但外插伙插了一道，我也好听。是个呀，你快点举个例子给你听听呢。八斗子当中有一位诗，位诗叫八娘娘大西茶。说到大西茶辰光呢，杨老先生这样说的。哪是？说老女生啊，历代3000年，练出了红黄青白黑5种队伍。内当中黑颜色是珠子，独得非凡，一上即死。那么老女生呢，就努力每上在昆仑山教我。不晓得有一天啊，来自一个英国人，个英国人到昆仑山叫我去偷袭，发现这个黑带拿起来上面的，不过他一上即死。那么原来英国人为之报复，拿鸦片运到你中国来毒杀你中国人。说不了听众啊，个鸦片随便呐吃不得高。他不想给语气个，也听听是学的，但是也有教育意义的那啥。是个呀，寓教于乐。对。真是风度翩翩，杨小丁。